同学们，你们好，下面我们接着学习蛋白质化学。本章主要包含5小节内容。蛋白质是由20种 L 型阿尔法氨基酸缩合而成的长链分子。蛋白质是生活细胞中含量最丰富、功能最复杂的生物大分子，几乎参与所有的生命活动和生命过程。大肠杆菌中约含有3000种蛋白质，真核细胞中约有35000种蛋白质。组成蛋白质的元素有碳、氢、氧、氮和硫。蛋白质中氮元素的平均含量为 16%， 这是凯氏定氮法的测定蛋白质含量的计算依据。蛋白质的组成单位是氨基酸。蛋白质经过酸、碱或者蛋白酶水解后，可变成大小不等的肽段和氨基酸。蛋白质水解的最终产物是氨基酸。在生物体内发现的氨基酸有180多种，而参与组成蛋白质的有20种。稀有氨基酸是基本氨基酸参与肽链形成后经过修饰产生的。氨基酸残基的估算方法为用已知蛋白质的分子量除以110。组成蛋白质的20种氨基酸均为阿尔法型氨基酸。蛋白质的结构通式如下：以碳原子为中心形成4个共价键，分别连接氨基、羧基及氢。所有的氨基酸均含有这3个部分。20种氨基酸在结构上的差异仅仅取决于侧链集团 R 的不同。不同氨基酸的 R 集团也不同。氨基酸结构中既连接氨基又连接羧基的碳原子，我们把它称为阿尔法碳原子。阿尔法碳原子是手性碳，连接在阿尔法碳原子上的氨基或羧基，我们称之为阿尔法氨基或阿尔法羧基。同学们注意，连接在阿尔法碳原子之外的氨基或羧基，我们称之为远端氨基或远端羧基。例如，谷氨酸除了阿尔法羧基以外，还在 R 集团上的伽马碳原子上连接有远端羧基。氨基酸中碳原子的命名按照希腊字母的顺序命名。甘氨酸为最简单的氨基酸，其 R 集团为氢原子，所以除了甘氨酸以外，其他的氨基酸的阿尔法碳原子均为不对称碳原子，有2种不同的空间构型 L 型和 D 型，二者互为对应体，例如丙氨酸等等。由于不同构型的存在，除了甘氨酸以外，其他的氨基酸均具有旋光性，使偏正光的偏正面向左或者向右旋转。下面了解氨基酸的种类和结构。本节要求同学熟记并掌握20种常见氨基酸的结构及其3字符缩写。氨基酸按 R 集团的极性分为非极性氨基酸，极性氨基酸根据 R 基带电性质又分为 R 基不带电荷的氨基酸，例如丝氨酸、羧氨酸。R 基带正电荷的氨基酸，例如赖氨酸、精氨酸。R 基带负电荷的氨基酸，例如谷氨酸、天冬氨酸。氨基酸按照 R 集团的结构又分为脂肪组氨基酸，例如丙氨酸、亮氨酸；芳香组氨基酸，例如苯丙氨酸、酪氨酸；和杂环组氨基酸，例如色氨酸、组氨酸。例如 R 集团为疏水结构的疏水性氨基酸，图上红色背景内的为氨基酸的通用结构，氨基、羧基、氢结构。R 集团均为疏水结构，甘氨酸是最简单的氨基酸， R 集团为氢，没有手性碳。丙氨酸、缬氨酸、亮氨酸、异亮氨酸的 R 集团为脂肪烃结构，因
此也被称为脂肪族氨基酸。苯丙氨酸的 R 集团含有苯环结构，也称为芳香族氨基酸。脯氨酸的 R 集团与氨基形成闭合的亚氨基酸结构。其次是 R 集团为极性的中性氨基酸。色氨酸 R 集团含有隐垛基，酪氨酸 R 集团含有苯酚结构，半胱氨酸 R 集团含有球基，蛋氨酸我们又叫甲硫氨酸 R 集团含有甲硫结构，天冬酰胺和谷氨酰胺的 R 集团含有酰胺结构，丝氨酸、苏氨酸的 R 集团含有羟基结构。以上氨基酸在水溶液中 R 集团均可解离。最后是 R 集团为酸性或碱性的氨基酸。天冬氨酸和谷氨酸的 R 集团含有远端羧基，赖氨酸、精氨酸、组氨酸的 R 集团含有远端氨基或亚氨基，精氨酸的 R 集团含有瓜基，组氨酸的 R 集团含有米唑基。同学们注意，连接在阿尔法碳原子之外的羧基或氨基，我们称之为远端羧基或远端氨基。下面说一下几种特殊结构的氨基酸，例如脯氨酸的 R 集团与氨基形成闭合的环状亚氨基结构。半胱氨酸的 R 集团含有球基，两个半胱氨酸的球基脱氢被氧化形成二硫键，产物为胱氨酸。人们从营养学角度将氨基酸分为必需氨基酸和非必需氨基酸。在某些生物体内不能合成，或者合成量不足以维持正常的生长发育，必须依赖食物供给的氨基酸，我们称之为必需氨基酸。细胞内的蛋白质还含有其他的氨基酸，这些氨基酸是蛋白质合成之后由相应的氨基酸修饰形成，或者是在物质代谢过程中产生的。例如鸟氨酸就是在尿素循环中由精氨酸转变而来的。下表为人体在不同时期所必需的氨基酸。我们可以看出，人体发育的不同时期对氨基酸的种类需求不一样。以下为几种重要的不常见的氨基酸，通常为常见氨基酸的羟化、甲基化、碘化修饰产物。例如4羟基脯氨酸为脯氨酸4位发生羟化，赖氨酸6位氨基氢发生甲基取代，生成6氮甲基赖氨酸。氨基酸是两性物质，在溶液中能够进行酸性、碱性、碱性解离。我们看到不同的 pH 溶液，不同的解离状态，氨基酸的带电性质是不同的。氨基酸的等电点是指在一定的 pH 值溶液中，氨基酸以碱性离子存在，氨基酸的静电荷为0，这时溶液的 pH 值称为该氨基酸的等电点。换句话说，该溶液的 pH 值就是该氨基酸的等电点。下面是氨基酸的等电点与 pK1、pK2、pKr 之间的关系公式。需要注意的是 K1 代表阿尔法羧基的表观解离常数， K2 代表阿尔法氨基的表观解离常数， Kr 代表 R 集团上可解离的集团的表观解离常数。氨基酸等电点的计算方法可以总结为，中性氨基酸的等电点为阿尔法羧基的表观解离常数与阿尔法氨基的表观解离常数之和的一半。酸性氨基酸的等电点为阿尔法羧基的表观解离常数与 R 集团上远端羧基的表观解离常数之和的一半。碱性氨基酸的等电点为阿尔法氨基的表观解离常数与 R 集团上远端氨基的表观解离常数之和的一半。下面是谷氨酸、甘氨酸以及组氨酸的滴定曲线，其等电点的计算遵循上述公式。图中红点表示各个氨基酸的等电点。20种常见氨基酸中，
碱性氨基酸的等电点大于7，中性及酸性氨基酸的等电点小于7。下面我们接着了解氨基酸的一般理化性质。氨基酸一般为白色结晶，大多数的氨基酸都能溶于水，少数难溶于水。所有的氨基酸均溶于酸碱溶液中，不溶于有机溶剂。组成蛋白质的20种常见氨基酸不能够吸收可见光。20种常见氨基酸中，仅仅 R 集团含有共轭双键结构的氨基酸在280纳米附近有光吸收现象，例如酪氨酸、色氨酸、苯丙氨酸。下面了解氨基酸的重要化学反应，主要包括3个方面。氨基酸在弱酸性条件下与硬三酮共热，生成一种紫色化合物。脯氨酸或羟脯氨酸与硬三酮生成黄色化合物。氨基酸在碱性溶液中与2,4,2硝基佛苯反应，生成黄色的2硝基苯氨基酸，又称桑格尔反应。该反应也是桑格尔测序的原理。在弱碱性条件下，氨基酸与异硫氰酸苯酯反应，生成苯氨基硫甲酰衍生物。埃德曼成功地将其应用于氨基酸的序列分析，因此我们又称之为埃德曼反应。同学们，本讲到此结束。